大家好，欢迎收看杜高斯贝电视，这里是日内瓦演播室。本期我们的嘉宾是来自于 Stash 的 CEO 伯恩哈德，欢迎你来到我们的演播室，感谢你的邀请。你可以给我们大概的讲述一下外来货币对吗？外来货币对是一个非常有趣的领域，货币对主要分为三种，一种是主要货币对，一种是次要货币对，以及外来货币对，这取决于交易商给予他们的不同的定义。有的时候不同的交易商的定义主要货币对的定义也是不同的，主要货币对是和美元以及欧元相关的，次要货币对是交叉货币对，拥有更低的点差，更高的流动性和波动性，而外来货币对与以上两种相比，拥有更低的流动性，更多的波动和点差，以及他们的交易的时间通常都会受到一些限制，拥有很长的时间的交易中断期。所以说，当你选择交易这些外来的货币对的时候，我们以上所说到的这几点都是需要你非常注意的。好的，那么您可以在这里为我们举例说明一下吗？好的，事实上有很多的外来货币对已经被交易者所接受，并且越来越受欢迎，因为通常交易外来货币对可以获得更多的利润。例如最出名的外来货币对美元卢布，由于受到了政治变化的影响，卢布本身出现了非常大的贬值，但是对于美元卢布货币对来说，价格是上升了，意味着相对于美元，卢布出现了大幅的下跌，以及美元和丹麦克朗货币对。对于美元、丹麦克朗货币对来说，最大的风险就是缺少足够的流动性，因为对于交易者来说，并没有足够多的美元和丹麦克朗被流通在美元、丹麦克朗货币对的使用上面。那么在这里，还有一个货币对是我们要说的，也是非常重要的，我认为就是美元挪威克朗货币对，因为该货币对和石油的价格的联系是最为紧密的，而石油产业对于挪威来说是一个非常重要的产业，所以基于这一点，挪威政府会继续想办法使挪威克朗保持住稳定，而这也就是为什么挪威不加入欧元区的一个主要的原因了。而在交易这些货币对的时候，这里有我们很多需要特别注意的地方，因为像这样的较低的流动性容易会遇到市场的缺口，所以说他们可能会为你带来较大的收益，让你惊喜，也有可能会为你带来较大的损失。那么你在这方面又有哪一些经验呢？这是一个非常好的问题。在我看来，这些货币对不适合那些短线的交易者们，特别是小时或者是当天的交易者，他们更加适合一些长期的交易者。很简单，因为你需要预见更多的流动性，因为很多的交易商并不会给你太大的杠杆。但是在欧元美元货币对上，例如说在瑞士杜高斯贝银行，你可以获得1:100的杠杆，意味着如果你有1000欧元的话，你可以交易的数量是100000。但是当你在交易美元卢布货币对的时候，你所可以获得的杠杆是1:10，这个时候你就需要注意你的风险了，注意不要触及保证金追加和削减的相关条件。
另外，美元卢布货币对的浮动是非常的大的，你可能会获得5000、6000甚至是10000点在交易美元卢布货币对的交易之上，并且这有可能只是在一天之内，这是非常非常多的收益了。而很多的交易者在欧元、美元或者是其他的主要货币对上，一天可以获得的也就是100到200个点，这已经足够让人开心了。但是同时你需要注意一些相关的风险，因为价格随时都是有可能朝着相反的方向进行的。所以让我们回到美元卢布货币对上来。这里还有一定需要注意的就是该货币对的交易时间不是随时随地都可以进行交易的，他们不像大多数的货币对那样从周一到周五全天24个小时都可以交易。这一个货币对只可以从格林尼治标准时间的7点到晚间20点50分交易，所以交易缺口经常会出现。只要你注意你的交易量不要过大，这才是避免风险的一个最佳的方法。好的，感谢您今天来到我们的演播室，谢谢。以上就是本期节目的全部内容，请持续关注杜高斯贝电视，我们下次见。